没多少，啊？差不多。咱多交了吗？对啊，发给我好吗？你看好之后发给我。你要吗？不要，我要发给姑姑。你不是一向嫌我们视频太大吗？什么呀？我说我要发给这个姑姑。我们这个视频要处理好久了。处理好久啊？你还处理吗？因为实在太大了，要传到优酷，然后再下载下来就好。然后还得把声音去掉。不去了，声音太麻烦了。那个吹声音要更久。好吧，那行，那我们就没说话了。你们的国外客户是？我们国外听不懂。对。哇，太牛了，这么薄的都能切。于师傅就是你。请你不要说话，行吗？是醋的问题。那什么？是醋割不了是吧？这不可以了吗？这不可以吗？对啊。是几层呐？4层呐？4层。哇，4层都切好了哎。他知道这个布，他就是这样，没办法。